其实。现在我们下次去吃 Issac 吐司，它是在 A 花这边。Issac 吐司呢，其实你只要一直从那个梨大的那个 exit 一直直走，然后这边会有一间 Olive Young， 你就这边转左就会到 Issac 吐司了。一间 Olive Young， 你就直走。然后就到啦。
第六。我们现在去吃一个很好吃的，就是绿豆煎饼，就是这一种。是陈奕华奶奶一只鸡，就在这里。